边的老板娘，她以前老公是日本和尚。对对，好嘞，和尚和尚。以前的事情有什么好讲的啦？红烧滑水，夏午夜东京的滑水，有头有尾巴，正宗本帮菜。有头有尾巴，那么这个头呢？包总晚上要来啊？是好来了，他不来吗？客人就不来，怪不得今天拉满手链了，财神爷回来了。黄河路石狮老龙，也换不来这里一碗泡饭。这个男人啊，只要嘴巴会讲，骗死女人怕偿命啊。